少虾也可以配合同区。对面是什么臭鱼烂虾？这是什么臭鱼烂虾？凭什么我不能这回合遇到他？为什么你的走位这么好啊？该你上场了，朋友。哇！周周那边，周周都直播，我为什么没店长直播啊？在说什么？跟 B 站的有活动有什么关系？不是，刚才直播说了那么多遍了，是去广州玩的吗？没事，根本不需要谨慎，差点死了还是要谨慎啊！但是也挺惊险的，再找一个小哈眼毒图，毒如果图错了的话刚才就没了。选这个准没错，我的小哈眼呢？矛盾的吗？你今晚打算播到几点？看你啊，看你想打到几点。那我就是至少要打个素材嘛。那就先打到十一点，再打一把。哦，起飞！哦，可以，再送了他张女妖，哎，看能不能带不走，送不走他。顺利，这是你的助臂，交易成功，现在你该花钱。座右铭，选对策略就能赢。铜虚肯定是不可能丢的，送走他了，因为他有女妖嘛，心情没有不好。小虾研究不了，好，把小虾研究了。
后找张，然后939是最好的感觉，是利威尔，威尔利特的少佐的关注，谢关注。下次见面是什么时候？不说了，去广州会还会播的嘛，只是不会和他一起直播而已。交易是你的铸币。可以赢，赢了。再来一次，开盾出来了，可以。完美完美。没什么能吓倒我，除了老鼠。坏了，火车王可以单吃女妖。出事儿了，还好是打平。最后一刷。哦，可以拖个女妖，也很不错。哎，他的火车王没有打好，吃了吃了吃了，恭喜恭喜！打一晚上才吃。안 돼? 냠 파스!